请各位大德一起合掌，恭念三称本师圣号及开经偈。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请放掌。各位大德们，请翻开《大梵天王论博杰喻经》经本第37页。我们今天从37页的经文第二行，我们请看经文底下那个中间这个老实佛告摩迦舍言这个地方。我们请看经文：尔时，佛告摩迦舍言，吾有正法眼藏涅槃妙心，实相无相，微妙法间，无妙法，不立文字，教外别传，有智无智，得因缘证。今日复主摩迦舍，摩迦舍，未来世中奉侍诸佛，当得成佛。今日亦堪为世间师。佛告诸比丘，如来今者不久灭度，汝等比丘皆悉能依摩诃迦舍入大圣门，修行佛道。告摩诃迦舍，吾有一法，为一心信佛，过去诸佛，现在诸佛，未来诸佛，已说今说，当入而已。一切诸佛一心信，已成说佛道，现成佛道，当成佛道，一切众生亦不如是。若未已法，尚有更依诸佛成佛，众生成佛，即外道说，非七佛说，非十方佛说，迦舍当知，如所附属八万藏经。四诸教者，四即圣一心器也。譬如世间牛车马车，是为诸圣诸法圣之度于道路器也。所有经教亦不如是，如能奉持。我们前面啊，上期就我们说到这个龙女啊。是一宝珠，这个前面，那个我们从这其实这个下面有两段嘛，先我们前面说了这个莲花示众的一个在前面这一段，你看前莲花示众84000天人的无言，但我不晓得是佛。是什么意思？六迦舍尊者破言为相，我就把这个正法眼藏涅槃妙心附属于迦舍尊者。那么前面也没说了，这个包括我们说明到了这个后500岁，你看前面这一句，我就这个这佛陀为这个迦舍尊者印证之后呢。那大梵王啊，他就说：“善哉，世尊，听闻如是，我当问之。如来先今未说之，未说之，未即是之。”就其实前面过去，天地法门，其实佛陀在以往都在经中都说过了。或者还没有说的，或者从来没有说过的，所以说之后，再佛告诉大梵
天王，我以前已经听说过了，好，包括来自于那个龙女，好，一珠一宝珠无记账，一句话都没有说，哦，在那个《法华经》里面有这一段公案，也就是如来，那如来他这个以这宝珠这样没有说啊，这供佛这一句话都没有说啊，那如来是速受宝珠，佛也一句话都没有说啊，这是表我们讲佛佛为传本体，师师密布本心，我们讲心心相应啊，佛也容你印证了，如是如是，你看。我们其实我们学习佛法三藏十二部到最后就是浓缩到我们体用，我们自信的体用而已，哦，所以我们要，所以六祖大师告诉我们呢，我们不是本心学法无益，我们所有的学法其实都是回归自信，这个一定要了解的，否则的话我们都是变成了佛学家啦、哲学家啦这些啊，论及佛法其实都不是真正佛要所讲的，这个佛是叫我们了解实相之后放下万缘，啊，我们自信本质具足，啊，所以你像龙女这样子一句话没有说，啊，那无一宝珠无障记之，啊，一句话都没有说，啊，佛同样的，啊，受这个宝珠佛也连一句话都没有说啊，就是相应到了本心呐，啊，啊，所以佛就为容你印证了，如是如是，你得了佛心了，啊，应得无上道了，啊，佛都跟容你印证之后，那容你刹那就离开了这个，到了南方无垢世界，同时宝座莲花。成等正觉，好，哦，成佛了，啊，哦，这一段是在我们《法华经》里面的一个公案，这也就是我们研叫大圣的大讲到大圣的时候啊，啊，哦，曾经显示啊，哦，以心传心，啊，哦，示现成佛道的这个过程，啊，哦，所以。佛陀回答大梵天王的问题之后，大梵天王言了：“若如是者，今日如来以此一法为最真实。”啊，大梵天王说：“如来，你今天直指人心，见性成佛，以心传心，直截了当的，直下慧起，直下承担的，当下成佛，这一法是最为真实。”所以我们了解。佛法讲那么多，当我们缘成熟的时候，就是为了这个一句话反照我们这念心，哦，原来这念心，啊，就是佛性，这念心清清楚明白白，这念就是我们的每一个人的本觉妙性，哦，这是整个法界就是依这念心显现出来的，啊，所以，这个这一法为最真实。佛言说：“如是如是，啊，如汝所言。”佛陀为大梵天王印证之后，如是如是，这个就是你所说的一样，一点都没有错。啊，虽然舍利弗在法华会上，啊，佛陀也是为他开示渐渐成佛了。同时，啊，佛陀也在多少劫前呢，啊，也为他受记了。佛前面我们说明到了。这个佛名叫做佛为那个舍利弗这个受记之后，佛名为华光佛，佛土是什么离垢，但是舍利弗过去长久以来呢，从来没有离开过我，其实这个我没有表法的意思，啊，不离开我是表法，啊，也就是舍利弗从来没有离开过佛性，啊，理上是这样子，在事相上来讲，啊，舍利弗也从来没有离开过佛陀，啊，所以今日亦然，啊，现在也是一样。佛陀说：“
他与舍利弗不久将入涅盘了，啊，舍利弗不忍心看到佛住涅盘，所以他先这个佛住涅盘，啊，那舍利弗这个7天这个毗荼之后，他的舍利呢跟衣钵供奉在紫岩精舍，那时候悉达多太子、悉达多长者啊，并且为他建塔。那龙也虽然也是，龙也是虽然也是这个佛陀印证成佛的，可是他到南方无垢世界，哦，坐宝莲花了，成等正觉成佛了，他已经不是我弟子了，啊，他是成佛了。其实举法不传啊，上经有没也说明到这，举法不传，皆如无我。佛陀在《大乘经》里面讲，这个舍利弗是跟龙女，一个是先我入涅盘，啊，法也传不下去了；一个是在他方成佛了，啊，虽然他们已经得法了，这些这个法传不下来了，说皆如无我，啊，圆，我们讲说没有圆把这个法传在娑婆世界了，所以今天。以心传心，渐进成佛为妙的无上妙法，唯独摩诃迦叶，啊，摩诃迦叶这尊者，啊，传真道相，这以心传心，渐进法门，渐进成佛的这个不立文字教诲别传这个顿悟顿证顿修的顿悟顿修顿证这个无上的妙法，也，这个传真道相。这无上的，佛法啊，言传了，说我灭度后自末法这个五浊恶世后世五浊恶世后500岁不觉佛道啊，唯有迦叶尊者独步传中，是故名曰唯是真实。所以佛陀告诉我们了，这个在法灭尽、灭尽末法灭尽之后，唯存这个教外别传，啊，不立文字见证成佛的这个微妙法门，啊，所以如是功德皆仰仗我们大迦叶一人所传这心法能够展开，啊。是故独觉，是故独觉能与一样啊，在独觉，他能够在佛没有出世的时候，他能够那个看到花开花谢，哎，他能够顿悟了，啊，所以说是故独觉于五佛法时候呢，啊，悟道，他能够依此也是一样的。依此法而成就的。那接着，大梵天王再一次的以金色大婆罗花，啊，供佛，啊，顶礼佛陀说：“佛陀，你说把49年，包括大乘、小乘、前十了义不了义，乃至一佛乘的法，啊，全部都说明清楚了。同时，你也直接。”把这个直指人心、渐进成佛、拈花微笑的无上的妙法也示现给大众了啊，也把心法传给了摩诃迦叶了啊。那此外呢，除此之外呢，佛陀你还有没有更殊胜的这个微妙的法？而这个法可以直显如来你亲自的境界。啊！同时，大梵天王又以同样的第二次，又以金色大婆罗花供佛。佛陀啊，在这态度呢，非常的安详啊，自在，还没有丝丝的一点作意都没有。哎，因缘，这种因缘非常自然、安详自在。我们讲极尽永安，因为前面呢还有这个拈花示众，这次佛陀只是拈花。
那迦叶尊者看了之后，哎，僵硬到了，这个佛所传的这个心法啊，已经是至高无上的，啊，没有比这个更殊胜的，更超越这个法门的。所以说，我们要知道，我们学习佛法就是回归自性。你看佛陀拈花选什么？什么自信的大机大用，选我们的这个具体具用，把佛性佛盘托出了，啊，他那么安详的具体显用，一接触就明白，一明白就有直接的啊，知道直接的作用，一接触就知道要怎么做。啊，这时候迦叶尊者微笑，马上站起来合掌，合掌顶礼佛陀了。有去，有去无言，道气充沛了，啊，气体非凡，默默无言，啊，这个也就说明，虽然传佛传法，传无所传，因为他本具的嘛，迦叶尊者得法也是无所，也是得无所得。就如同在六祖大师在禅经里面自测比丘证悟的时候，他做那个句子啊，他说：“非思相受矣，我也无所得。”一样的道理。所以，当我们修行到最后呢，还是回归我们的自信。你看，我们讲说，我们从零度走到360度，回到还是一样回到原点。这个过程，我们讲见山。是山见水是水，当我们修行了，把六识扶住了，我们见山不是山，见水不是水。那你证悟了实相之后，还是一样见山是山，见水是水，但是你已经体悟了解到实相了，证悟到实相了，你知道一切境界都是一切佛法都在我们在世间上的运作而已啊，所以。在禅经里面讲很清楚啊，佛法在世间不离世间觉啊，离世觅菩提，恰如幽寻角啊。所以这迦叶尊者啊，既其事，既见其事，破颜微笑啊，从座而起，合掌顶礼，有去无言啊，道气非凡了。底下我们再看这底下这个在今天我们要说的就在37页的第二行，这第二行中间，尔时佛告摩迦叶言：吾有正法远藏涅槃妙心，实相无相，微妙法门，不立文字教外别传，有智无智，得因缘证，今日复属摩迦叶，摩迦叶啊，未来世中奉侍诸佛，当得成佛。今日毅然为世间师。我一看啊，明白了，他真正迦叶尊真正契悟了啊！我显现。这个随性自在，啊，迦叶尊者也一样，啊，显现自信的体用，啊，我们讲自信随缘自在，就是以心应心，以无所依止的这个本心呢，啊，应无所依止的本心一样，所以佛陀赞叹了。告诉迦叶尊者说呢，唯有正法眼藏涅槃妙心，实相无相。我们前面也把这正法眼藏涅槃妙心啊，我们也说明过，其实这个就是这8个字，也就是明心啊，明心。我们讲实相无相，就是见性啊，所以说其实这个就是明心见性。我们简单的说明，这个正法眼，其实正法眼就是从我们涅槃妙心显现出来的。就是正法眼，就是它包括我们讲的佛所讲的大小
大圣小圣啊，前十啦，这一些啦，包括我们讲的是事啦，是智啦，这是了欲的啦，这是不了欲的，他一听就知道了，也就是外道，这一听这是佛法，是外道正法眼，一听就知道了，所以正法眼就是我们讲正觉的眼光，这个眼就在我们涅槃妙心里面，我们的如来藏妙真如性，也就是当我们心不着有，有无两边不着了，无有依止了，心境清净之无余了，没有依靠这个念心，我们讲心空即立归，豁然荡惑，通通放下来了，跟尘接触的时候自生自显，一接触就明白，这是我们本人人本有的，就是我们的自然智，我们讲的我们自然智遇到因缘的直接作用，这也是我们讲无知智，我们本具的。所以这个天台宗讲说，像正入了正法眼的时候，那天台宗讲如是性相体力作，因缘果报本末究竟，知道他知道他知道他喜欢涅槃经，就依这个大般涅槃经短短的这个一些经文就能够令他开悟了，正法眼就有这个功夫了，他就有这样子。所以其实这个正法眼就是我们讲的如来藏妙真如性。那我们现在有没有，我们也是一样啊，我们如来藏妙真如性，我们每个人都是来记住了，但是我们现在是如来藏变成四藏了，变成如来藏了，藏起来了。因为我们一心，我们讲一念动心攀缘了，起了四浪，所以当什么时候能够把能够放下万缘，不以万法为理了，六根清净了，我们讲四浪平静了，就怎么讲，这个就是如来藏就变成如来藏，如来藏开显出来了，是如来的大宝藏，我们每一个人都本来是本具的，这就是我们如来藏，这我们讲前面讲正法眼藏涅槃妙心，这个就是如来藏，就是涅槃妙心了，涅槃极静，我们讲极静永安清净自在，极静永安，它不管任何一个地方，它都是一样极静永安。这个在六祖大自在禅经里面讲的结果招海底啊，风谷山相极啊，真性即灭乐，涅槃相如是。也就是说泰山崩于前的时候它还是一样的，它永恒自信都是极尽永安，都是你看最后就知道是说五经强言说了，今汝舍邪见如物随缘解啊，喜如之早分，就是要执政的，真正要能够彻底了解真正这个涅槃妙心，所以这个是就是《心经》所讲的心无挂碍，无挂碍故又恐怖点离颠倒梦想，究竟涅槃即灭永安了，所以即灭永安就是我们的妙心，根尘皆住，无所不知，无所不觉，他能够随问随答，直下能够理解这涅槃妙心，体现空寂，金刚经里面的经文说，佛陀说我所得法此法是无实无虚，我们讲说虚灵不灭，清净即灭永安的这念心性，根尘皆住，自然自生自显，不落思维的，问什么没有一件事情不知道的。你看外道以前啊，他佛陀这样什么都知道，那佛陀那个外道呢，就问佛陀了。那你看现在这边，现在我们所看的这些的业，
叶子，好，你说这个宇宙这个东西你又清楚，好，那宇宙这一些的树木那么多叶子，多少有多少多少个数字？佛就讲说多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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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就他看到佛还没有注意了，说哎，把那树摘下来藏起来，啊，他问说佛陀，你现在看的是多少呢？啊，这佛陀讲，哎，多少数字？哎，一看。跟他所在下的一样，一对又相同了，哇，那外道都是服服帖帖的，啊，这个就是我们讲的入了涅槃妙心，内心没有内外，啊，没有能所，啊，这个境界是我们讲的全相即性，全性即相，啊，如同这个梦醒了，梦还没醒的时候，梦中有内外，梦一醒的时候，整个梦心都是我们自己。所以佛在这真如其相中，它是应化而已啊！啊，整体法界就是他自己的这念心性。所以这个涅槃妙心，体空体，哦，体藏，我们讲说空，这个虚空藏，我们常讲虚空藏菩萨，虚空藏，啊，虚空藏就是我们的法身大智啊，是代一个代名词了，虚空藏。所以这个涅槃妙心，从涅槃经来讲，哦，我们讲是这三德密藏，哦，我们的这个法身德、般若德、解脱德。如果从大圣起信论来讲，也就是讲到体大、相大、用大，这不思议，哦，所以这明心，嗯，就是什么万缘放下，恢复我们不生不灭的。是本来心而已，无所住，豁然荡惑，啊，我们又知道是荡荡心无着，啊，没有内外，啊，所以这个正法眼藏涅槃妙心合起来，就是明心底下实相无相，啊，这是见性，啊，见实相了，啊，这实相就是宇宙万法的真相，啊，无相。无一切相，不是什么相都没有，那无一切相，实相无相，我们叫做空如来藏，啊。那我们现在有正报身间、依报世间，我们还有分别一切万法，我们这五蕴十二住、五蕴六住十二住十八界，我们有分别一切万法。那当我们见到个实相的时候啊，这些五蕴十二住十八界，包括一切时空。它当体就是什么离体，就是空性的离体，啊，所以这个实相无相，那当下，就是我们的这个，能够直观缘起，哦，原来，通通都是缘起，性体是空的，啊，所以我们当直观缘起当下知道它性空的，没有，那没有。我们讲说不是有实有的东西，所以说我们讲的见缘起即见法，啊，见法呢即见佛了，啊，所以这个实相无相，在楞严经来讲就是叫空如来藏，天台宗来讲就是诸法实相，在般若经典我们叫做实相般若，在我们如来藏我们叫做空如来藏，不空如来藏，空不。空如来藏，其实不空如来藏，体性也是空如来藏，啊，显现出来的，啊，体性就是空如来藏，啊，这缘起显现出来的假象而已。所以空性当下体性就是空性，当下即就是眼前境界，当下是即空即假即中，啊，那就是我们讲不空如来藏，啊，也就是在我们眼前啊。所以当下就是缘起的假象而已了，啊，所以唯识告诉我们，我们眼识升起要有九个缘，对不对？我们前面讲过了，所以一切境界当下就是缘起无自性，所以缘起我们叫做不空如来藏，所以我们讲空如来藏就是不空如来藏，为什么？因为前世即理。前理即事，理是不傲的，
性相亦如的，啊，所以我们讲实相无相无不相，啊，所以其实啊，这就是整体来讲就是一个离体而已了，也就是在《大圣起居论》讲的啊，是故一切法从本以来离什么名字相，离心言相啊。离言说相，离明之相，离言说相，离心言相，毕竟平等无有变异，不可破坏，唯是一心，故名正如。所以叫实相无相是离体，无不相是缘起的假相，所以一切法称为生就是无生，生无自性，也是它是空性的，它是无相啊。它是缘起的假象而已，所以生即是无生。那我们知道以后在生活之中，生活中我们可以用六祖大师告诉我们：啊，分别一切法，不起分别想。而不是说什么都不分别啦，什么都是不是。如果说什么都不分别的时候，你看我们要在日常生活中要这么做什么事情都不能做了。啊，它变成断灭了。所以六祖大师在禅讲，分别一切法，不起分别想。所以我们讲无念，也不是什么念头都没有。无念这是什么？这念它染，它是一个清净念，清净的。我们讲说是，是，其实我们讲，我们常讲说这个不若心亦是。其实这个是真正的不落心是，不是什么是都不起作用，是就是我们讲清净是，它不染着的，一样道理，它做只有作用而已，体用而已哦，啊。如果我们是这样的话，我们在生活之中啊，能够这样子在以六祖大师告诉我们，分别一切法不起分别想，我们在生活之中就不断的。啊，把我们过去的习气慢慢慢慢放下来了啊，不断内心就跟道中道实相相应了啊，就可以开显，到最后就开显我们自性的体用。所以这一讲，无有正法眼障，涅槃妙心，实相无相。啊，这个八个字就是明心。前面这个字，后面这个就是见性，啊，所以底下说，这个微妙法门，微妙法门就是这微妙法，就是我们讲的直了成佛的法啦，啊，微妙法，你看这大梵天王前面一样的，啊，以拿这个金色大婆罗花供佛，请示佛。佛陀，啊，你讲经49年，还有没有比这个更殊胜的这个法呢？佛陀就拈花示众，啊，教授准尊者破颜微笑，啊，这个法好了，这个法传下去之后，后面大梵天王再一次的这个请示佛陀，还有没有比这个更殊胜的法门？啊，能够更直截了当的，能够。显如来你的自觉圣智，你佛陀你一样的，同样的佛陀一样的，那大梵天一样的这个，以这大婆罗花供佛，佛陀一样的豁然拈花，啊，只有这个法门而已。其实啊，啊，也就没有比这个更殊胜的啦。好，啊，所以这次呢，所有的与会大众。之后更坚定了，能够相信了，所以这次呢，教授尊者更欢喜，破颜微笑，从座而起，合掌立正，有气无言。这就是你如是，我如是，大道一样，具体地用，我们讲具体选用而已。我也是一样，一接触就明白，就知道该怎么做。好，这就是我们讲的。有体有用，具体显用而已，啊，这是最微妙的法门，
其他没有了，啊，这是给我们做一个最殊胜的这个视线，啊，就是这个法门最高，啊，原来求证，啊，这个微妙法门没有其他的比这个更高的，啊，说微妙，啊，微妙法门不立文字，教外别传，啊，有字无字得因缘证，今日不主摩迦咒，这不立文字教外别传，佛陀拈花。也没有讲话，所以迦叶尊者也没有，也没有讲，所以说即起即用啊。那有智无智，这有智就是我们讲的三贤位的菩萨啊，像别教有十住、十行、十回向啊，这有智。那三贤位的这个菩萨，他最少都要破见知二惑了啊。三贤位别教初住，或是我们讲言教初信啊。他们都是破了见惑啊，所以说见惑这三贤位就是不是破见知二惑，是破见惑了，最起码都要破见惑了。那藏教你看，藏教的西陀安国他也是一样破见惑啊，啊，但是他远不如别教的初住啊，那是我们讲说这个别教，那别教的初住也不如原教的这个初信位啊，虽然他们破了见惑，但是他们的智慧啊显现出了不一样啊，智慧不一样啊。那这个底下这无智呢，无智就是我们凡夫啦，所讲无智就是凡夫啊，我们还没有入三贤位，那因缘具足的时候一下就动就悟了啊，一念相应一念佛。但是悟了以后，我们一般来讲，我们都还需要这个保证。如果一悟能够悟到极处了，那当然就没话说了。一悟就一到极处，所以一般我来讲，我们都是需要保证。所以这一讲有智无智，有智是指三贤位，那无智是指我们的薄地凡夫。啊，我们凡夫缘具足了，悟了，接下来。还是要保证的，一般来讲保证其实就是我们讲心安啊，让心能够心安理得了啊，其实在静态中也能够心安，然后能够在动态中啊也能够一样心安，乃至于在更接触到更剧烈的啊他也能够心安，最后你看轮到上圣他一样能够达到这样子心安。那我们讲说为什么他能够这样子心能够好心安呢，简单讲已经入了心了，他不把境界当作是这样，我们现在所看的就是什么，把境界当作只有的菩萨是证入实相，了解境界就是心所显现出来的，这个一定要去先悟本心之后，我们才能够这样子观照，一观照慢慢慢慢把我们的习气，这所有的习气空有习气慢慢放下来，当下就实相境界。所以实相境界从体上来讲一空一切空啊，从现象来讲一假一切假啊，所以从中道实相来讲它一中一切中，当下就是即空即假即中啊，那就是我们讲的心安了，就是我们讲禅心，心能够安定下来了，能够涅槃寂静，那就是最高的安心了。所以这一讲有智无智的，只要因缘证了，啊，就是我们因缘成熟了之后，啊，就是我们讲的不会资粮，因缘成熟的时候，一刹那间就相应到了，气住，能够气进去了。啊，所以叫做今日不属摩迦咒，今日不思议的法门啊，不属的摩迦咒啊，佛陀就把这微妙这个法门呢，啊，不属摩迦咒尊者，同时未来世中不胜诸佛啊，当得成佛啊，成今日亦堪为世间师。这里讲的
未来世中奉祀诸佛，这奉祀就是有两个意义，一个是什么？常随佛学，常常跟着这个，跟着佛啊。第二个就是什么？利益众生，能够奉祀诸佛。为什么？因为一切众生都是佛嘛，未来都是我们都是未来佛嘛。所以迦叶尊者他是明心见性的。他当然可以指导我们教化众生，所以奉祀诸佛。这奉祀就是有两个，一个就是常随佛学，第二个就是能够利益众生。底下说当得成佛，佛告诉迦叶尊者，又告诉我们，我们一样都可以成佛，我们凡夫一样都可以成佛，所以佛法重在这个知见。知见一定要清楚，我们这念心跟诸佛是无二无别的，虽然我们还没有成佛，但是我们有这个正知正见，所以今日亦堪为世间师，这讲，因为他证入实相的，当然能成为世间师了，因为有正知之见，能够让这个外道，让凡夫能够指引我一条修行的这个道路，那底下佛陀就告诉诸比丘，如来今日，今者不久灭度了，汝等比丘悉皆，皆悉能依摩诃迦叶入大圣门，修行佛道，告摩诃迦叶，吾有以法为意心性佛。过去诸佛，现在诸佛，已说今说，当入而已。若未已把，尚有更一诸佛成佛，众生成佛，即外道说，非七佛说，非十方佛说。迦叶当知，如所部署八万藏经，是诸。教者即四句成一心气也，譬如什么牛，譬如牛车，牛车马车是为诸法甚至度之道路气也，这个就是说的经教一样啊，经教亦不如是，汝能奉持啊。这一段其实这一段经文其实佛陀就告诉这个诸比丘啦，如来今者不久灭度了，这个时候已经是法华会上后面了，佛陀讲完这个《法华经》之后呢，在一日一夜讲《大般涅槃经》之后，就要入灭了。佛就告诉了说：“汝等比丘，皆悉能依摩诃迦叶。”佛陀告诉这个诸比丘了他不久就是要灭度了，就是要入灭了，灭度了。那以后啊，就是以后在。佛就告诉你，以后这个比丘啊，这是你看在佛要入灭的时候，这诸比丘佛弟子啊，都是请佛住世啊，对不对？其实佛陀讲说入灭后，那是依摩诃迦叶因为他已经入了这大圣门了修行，他能够依这样的方法能够成佛啦，就一降就可以了。所以这一讲，末世为末世，你看这一讲很清楚啊。未来世中奉祀诸佛，当得成佛，今日亦堪为世间师。佛告诉诸比丘了，如来今日不久就灭度了，汝等比丘悉皆悉依摩诃迦叶入大圣门。修行成佛了，一这样子，佛陀在这里讲得非常清楚，
同时佛陀也告诉迦叶尊者了，无有余法，唯有一心信佛。啊，佛陀告诉迦叶摩迦叶，除了这一心信佛之外，没有其他的，就是依这个拈花，你微笑这个这一念本心，不忘本心就好了。啊，这样子念念都是相续。这个其实这个就是跟六祖大师所讲的，啊，一开宗明义的所讲的，啊，菩提自性本自清净，但以此心直了成佛是一样的，念念都是什么不染万境，念念，也就是说我们讲说那个禅经讲说，只是不污染是诸佛所护念，念念，念念，清净本性，以这样子能够直了成佛了，所以念念。都是这样的时候念不退了，达到念不退，这样就是到念不退就成佛了。啊，那我们不断的熏习，我们也可以渐渐，我们讲渐修渐悟，但是这过程之中，啊，我们没有办法能够稳定，其实没有办法，所以一直用功，啊，不要再造业，说这个过程之中或许我们遇到顺利境界的考验啊，种种考验啊，但是我们不要受境界的影响，啊，心念就是越来越安定，一心这个境界越来越相应，到了最后打成一片了，那就成功了，啊，所以佛陀在告诉摩迦叶，无有余法，唯有一心信佛，啊，这念心就是我们真心了，啊。它是不以万法为理的，我们世心就是会攀缘，真心就是急躁，清清楚楚明明白白，这念心就是我们，啊，真心，我们讲你要找它找心体找不到，因为它是空而零零而空的这念觉知性而已，啊，那悟了真心了解实相的时候烦恼就不生了，因为真理法界就是我们这念心性而已，啊，所以说到这个阶段，我们讲说我们这个过程，这个我们以这个智慧照破烦恼，依佛所讲的这个道理的智，这个道理的照破我们这个众生，我们无始劫的烦恼习气，啊，智慧照破烦恼，啊，再来转烦恼成菩提，对不对？好，再来，烦恼即菩提，它是体性都是一样，好，到这个也无烦恼，也无菩提了，通通都是具体选用而已，啊，所以说宝藏名词只不过过程之中方便而已，啊，因为他知道是空的，啊，他能够亲证这实相，能够相应到了缘起一个假象而已。我们中门讲虽有如幻，啊，六祖大师在讲外无一相可以建立，皆是自心生万种法，啊，其实我们就是这样子不断用功，这样子了解这十相道理，啊，越来那个我们讲十相境界，哎，无形中的，哎，会相应到越来越相现前，有时候会失掉，但是我们不断用功，哎，它就慢慢越来越，那实相现前了，烦恼自然就是不生了，啊，所以我们不烦恼断烦恼其实靠这个，啊，如果我们把境界做当作真的用压的话，那就很辛苦的，嗯，你压到最后压不住了，那三红爆发了，我们讲说，啊，所以说我们了解实相很重要，啊，对这个政治政见很重要，所以到了这个念念跟实相相应了，那是我们讲的从过程之中从觉意觉灭相觉意相觉身相的，啊，那就是法身大事了，入法身了。啊，如果是别教这个七住原教是七性的时候，那是还是有觉观的，那过程还是有觉观的，还有修空观修
你看修甲官、修中官，还有这个有节有官的这点心，啊，还是依于法的，啊，还不是真正的达到了无功用行了、啊。如果到了这节柱相了，那就真正的达到了无功用行了、啊，那就是纯智慧了。所以我们对佛陀告诉摩迦叫做无有余法，唯一心性佛。那要怎么入啊？唯有一个方法，就是信，唯信能入，能够直下承担，直下慧起，唯有一心信佛，啊，缘成熟的直下承担，啊，这个当下正念心，正念心就是直下慧起，啊，我们讲就那个，到了一了百了的时候，那直下就是成佛了，好，所以会退。如果说会退的时候，我们凡夫来讲，在过程之中，我们还需要保任，啊，这是一个，只是一个方法。到了打成一片成功了，啊，就好了。所以佛讲，过去诸佛、现在诸佛、未来诸佛，已说、今说、当说，当入而已。也就今已说，今说当如而已，就是过去诸佛，包括我们现在佛、未来佛，已说，现在也是一样，啊，就是叫我们一样的，也过去现在都一样，就叫我们入一心而已了，啊，契入绝代这个门，这一念，啊，我想，尽智双明，能所双亡，叫我们开悟见性而已了。好，所以我们接在这一心，啊，所以我们不断的这个宣习大乘的教理，啊，不断的宣习，啊，就叫我们什么？最后叫我们明心见性，恢复我们生命的本源，恢复我们不受染的这本来心。所以六祖大师讲的，只是诸。此事不污染是诸佛所护念，啊，空有不着了，不着也不着了，啊，也就是恢复我们他没有依止的本心而已。所以这一讲，过去诸佛、现在诸佛、未来诸佛，这一切诸佛是一心性，啊，已成说佛道，现成佛道，当成佛道，一切众生亦复如是，啊，这一切诸佛。这一心性，都是一无所依止的本心，这污染的本心。好，所以已成说佛道。其实这个文字来看呢，你看，其实它是半文翻成中文的啊。它啊，如果说我们从这样看呢，这中文来看，哎。但不知道是他是在说什么，所以这一讲说以成佛道说法度众生了，啊，就这个意思了，啊，以成佛道说法度众生。那现成佛道，啊，当成佛道，啊，一切众生亦复如是。这个就是说，现在佛、未来佛都是用这样的方法，以一心性法这个法，啊，我们本来。众生也是依这个路子，啊，所以底下说一切中风亦不如是，啊，我们都是依这个心，这念心，啊，那在那个38页的第二行里面，啊，在底下这个，我们看底下那个那一句，若为以法尚有一更依诸佛成佛，众生成佛，即外道说，非七佛说，非十方佛说，迦摄当知，如所附属80000藏经是诸教者，是即成一心气也。譬如世间牛车马车，是为诸法圣之度之道路器也，所有经教亦不如是，如能奉持。
其实你看，这里讲的这个，如果啦，啊、哦，也就像我们一般来讲，很多人对这佛法没有真正的了解的时候，有些人会告诉我们啦、啊：“我一个法啦，可以直接直了成佛的，你念什么可以、就可以啦，啊，念什么？又或真是，或说你是念什么多少经，礼拜多少遍啊？”或是说你捐了多少的钱，要怎么做，啊，佛陀在这边就可以了。所以这佛陀这边特别告诉我们了，啊，那是外道的说法，啊，也就是说，所有的方法，我们讲简单讲，你说密宗也好，密宗哇可以怎么样？同样到最后回归也是回归自性。你说净土宗到最后也是回归自性，你法相宗也是一样，通通都是到最后是回归我们的一心，啊，不是说啊你依什么样子，你可以当下就可以得到怎么样的，啊，所以佛陀在这边特别在告诉我们，所有的法门其实通通都是回归我们的一心信念，就是我们这里讲很清楚。你看我们讲说我们。那个我们大护法梁武帝，对不对？他看到了达摩祖师，他说我盖了多少寺庙，对不对？印那个供僧印经说法啊，同时他也是修清净犯恨啊。啊他说我这样子护持正法有什么功德？达摩祖师说实无功德啊，功德不以事求啊，功德在法身中。见性是功，平等是德，啊，所以很多人的才思啦，得智慧啦，法师才思得果报啦，法师得智慧啦，无畏师得什么啊寿命啦，啊，将来可以继续。其实这个就是我们刚开始从四相的六度来讲，啊，当然他。可以在来世的话，再继续修行的机会啊，因为他有资粮嘛啊，所以说我们讲放生得健康，对不对啊？得健康长寿啊，但是不能成佛啊啊！那成佛是什么？成佛就是成佛道，就是要怎么安住在大我们讲大菩提心里面，大菩提。我们讲八菩提心很重要，今天有大慈大悲，不忍众生在三界众生受生死轮回，所以我们要说法帮助众生啊，不忍众生这个杀业，不忍众生啊以后被这个刀，因为像是割啊，像我们看到这个猪啦、啊、被这个这样的杀害，是杀了这个很苦啊，对，啊，所以我们提倡什么素食，啊，这样，啊，跟我们信德是慢慢相应了、啊，信德本来就是这样子，啊，说明修行就是恢复信德而已，啊，我们信德本质本来就是这样子，啊，所以我们借修德来显发我们的信德，六度。不思持戒忍辱精进禅定，就是借修德来显发我们的性德，让我们的心能够恢复它本有的大慈大悲的这个心，所以也就是我们本具的菩提心。菩提心就是慈心、真心、大悲心。我们在《大乘起心论》我们说明过了，慈心就是正念真如嘛，啊，心不着空有两边，啊。那身心就是从乐极一切善，帮助一切众生，愿帮助一切众生。那慈悲心慈就是什么？以乐悲就是拔苦，啊，我们要用这样的菩提心，啊，在生活之中，我们循四六度，从这边慢慢化为本分智的，就是三轮体空了。从四六度到理六度，就三轮体空了。这过程之中，就是增长我们的悲心，持戒
不只增长我们悲心，直接就增长我们的这个清净心。你看，我们讲我们都人生要持五戒，你到天上要修十善。我们讲说，出家的比丘要讲守250条戒，那比丘尼348条啦。你看他们这样子，以这个持戒心清净了，他可以成就阿罗汉果。所以持戒的功德他就会出三，真正能够这样出三戒了生死。那忍辱其实就是修广大的包容心，对不对？这个大慈悲心、跟清净心、跟广大的包容心，其实三个加起来就是我们讲慈悲心。布施，对，你有慈悲心嘛？持戒就是清净心嘛？忍辱就是广大的。我们讲说要广大包容心了，这三个心，三心就是菩提心了。我们用这样子来熏习，把我们这个无始以来自私自利、贪嗔痴慢疑恶见，把这些染心去掉了，显发性德出来了。不像我们世间的观念，对不对？因为修行佛法，世间人就是这样子啊，他有钱是怎么？要投资啦，不是这样子。修行佛法不是这样子，修行要有正确的观念。如果说我有什么妙法啦，或者可以让你一下可以怎么样子啦，你像青海啊，对不对？你像青海，人家他就青，我好多人了，包括很多年轻人。乃至大学毕业了，他说：“那以前我们里面有一个这机智，他也是到过那青海那边，结果他听了正法之后，原来不一样啊！其实这个就是告诉我们了我们在修行的过程之中，就是恢复到我们的本，我们真正本质。”这清净的本性，这念心，其实简单讲，我们学习佛法就是了解这实相之后，找到我们的生命的本源。简单讲是这样子，那本源就是这样子。全体法界其实就是它显现出来的，就是我们这念空灵灵空的这念觉性而已。你像这念心在。天台宗讲，我们这念心，距离呢？距离，你看，他们讲理即智照了。理，其实，在六祖大师讲那个无所即智一样，理即智照，何其自性本质清净，它本来就清净的。这个在。那个《万卷还原观》里面其实讲说，我们清净自性清净圆明体是一样的，也就是我们的法身啊，我们的觉知性啊，这个理但是你诸佛如来是依理了解了，他证入了这个我们这念心，所以说他事事无碍。我们是自照，所以说我们讲在天台中讲，我们一心理即自照。两重三千，菩萨是礼记，那我们凡夫是智照，你看你造什么因，它就变成怎么样的果出来了，所以我们这念心它是礼记智照，我们这十法界三千诸法通通都是具足，所以这一讲，若为于法，诸佛成佛，众生成佛，即外道说，非七佛说，非十方佛说。佛法就是简单讲说，恢复我们的清净本性而已。所以，就我们这一念的绝代一心，它是没有能所，没有能也没有所，能所双亡。所以我们要悟我们如来藏。因为。
尽法界都是如来藏，它是绝代的，没有能所的，而绝代一心就是我们这念清清楚楚明白这念心性而已了。这是我们一定要先了解这个事实真相之后，我们这样修行才不会真正的走错路了。通通都是回归我们自信，所以我们到最后都是把我们过去的这个无始缘的这个我执、身见、我执、法执，把它慢慢淡化，那我们破了我法执的时候就没有界限了。我们法界就是我们真正心性了，就如同大海中的这个水泡，泡沫一破了，通通都回归到大海了一样。泡泡就是如同我们这个身体，而这个身体一个泡泡，这个泡泡其实一破了，整个就是那个觉性大海。所以佛告诉我们，除了这一法之外，假若还有一法能够诸佛成佛、众生成佛，那不是真正的什么破了四蕴了，那是不是真正的见到自己的本性？那是外道说的了，这心外见法了。所以我们前面讲到了破了行蕴的时候，就见了四蕴。他以为这个正果啦，那就是心外见法，那是外道说，非七佛说，非十方佛说，你看七佛，我们前面讲过了，七佛是过去的庄严劫有998尊，我们讲说毗婆尸婆，999尊是七佛，对，你看这个。一尊佛有1000佛，你看现在是前劫的啦，对，你看现在是什么？毗卢遮佛，前劫来讲，毗卢遮佛、毗那含摩尼佛是迦摄佛，迦摄佛就是，也就是我们七佛，所以七佛就是表圆满的意思。东南西北上中下，这表这个圆满的是表一切。诸佛非七佛说，非十方诸佛说，底下说迦摄当知如所部署80000经藏，四诸教者，四即圣即圣一心气也。接着佛陀又告诉迦摄尊者了，你看这里迦摄尊者，当知是这样，迦摄当知如所部署80000经，四诸教者，好像是，我们看起来我们好像是80000经这个法，其实都是什么，这个迦摄，交给佛陀了，是这个是从翻译上来讲，好像我们。看起来好像是这样子，这本经，所以本经确实是真正的，我们讲梵文翻译过来的，所以梵文，这梵文无忌这样子，这是佛陀告诉迦摄尊者了，我所附属遗嘱的80000藏经啊，80000藏经就是，指3藏12部经了，好了。里面包括了84000法门这一些的教法了，即是神一心气也，也就是说佛陀讲说法49年300余会，通通都是什么？都是我们，不是佛自己说，都是通通都是众生请示佛陀了。佛把他内心的这个无实无虚，也就是他永远都是空寂的心，他不是经过佛陀，不是经过读了好多的这经典啊，不是从这里，是我们的心清净的时候，佛的一心清净，然后人家问他，佛完全是什么，
不是像我们这样读了很多很多的书，我们教人家的时候，就是以我们的所读的书告诉人家，佛陀不是这样子，佛陀是以他亲证的一心的境界，内心清净无离、自无余的这一念心，我们讲了心空即地归，这一念心，他跟人接触，他作用，然后佛陀就是你问他什么，他什么都知道，无所不知，无所不想不解，这是我们讲的自增自减，他不落心意识的。所以佛讲啊，讲经说法49年，其实就是几乎都是众生在有问，佛陀必答回答这个，不管是大小圣前十奥圣，佛陀一律回答。所以这一讲，迦摄当知，如所不辱80000藏经，是诸教者，是即成一心气也。佛陀是从他空寂的心中，无所不知、无所不觉这一念世事无碍心。佛陀在《金刚经》讲：“我所得法，此法是什么？无实无虚。”达摩祖师所讲的。尽智妙言体本空寂，一样的无实，就是我们讲体本空寂，所以有了这个智慧，那就是从体本空寂显发出来的，一听就知道，一听就明白，一明白就它最圆满的作用。所以就主张在禅经讲他为那个自情比丘啊，假如我有一法给你的时候，我就狂就是即为狂辱啊。他说：“我只不过是随方解缚而已啊。”所以佛说的一切法，我们不能执着。但是我们在过程之中，我们是依教奉行，到最后回归自信之后，通通都要放下来，通通都要交归自信了。所以佛只是在一个随方解缚那。我们不知道的时候，我们就被这个法缠不住了那我们不了解的时候，自己缠不自己了，那佛就把我们解开依着道理告诉我们实相，让我们懂得放下而已。所以说这个这个教法所说一切教法，其实都是一个方便而已。好吧，我们讲因病解药，我们有什么毛病，佛就是依什么把它破除我们的这个内心的执着而已到最后恢复我们的本具的自信清净心，恢复我们的无所依止的本心，那才是真正的这佛法。这个时候就是我们讲一切法都是佛法，所以我们修行这条路，我们要知道，佛法在世间，我们在，尤其我们即使我们能够在境界里面历练，对不对？我们讲历事练心，了解实相的时候历事练心看自己能够熬得过去，任何境界考验，我们都能够熬得过去。我们对这个三宝要有坚定的信心所以从这里我们不断在提升我们，你看从我们修所成慧，我们思所成慧，闻所成慧，到了思所成慧，到了达到了修所成慧以后，心就越来越清净，越来心就越安定看经藏越这个道理越看就越清楚，最后缘具足的时候，刹那就相应到实相了如果不能稳住，那一直用功，它不断的这个我们讲实相不断的现前了，心越来就越清楚了。最后呢，我们连这个难以相都会破除难以相，所以说难以相要破除是不容易，因为我们那个经上讲我们爱不生啊，不生娑婆啊。所以说那个
净空老法师，我们如果说男女相一破的时候，道就成一半了。啊，因为本性就是这种清净本性嘛，觉知，我们这个空灵灵空的觉知性而已。但是我们内心染着了，所以我们从这里了解这个道理，我们不断的提醒自己，不断熏习大圣，不断提醒自己，慢慢的，哎，我们过去的这一些的种种的习气，慢慢转过来了，啊，哎，对于这个佛陀的话，我们了解这么那么深奥的道理，其实到最后是没有用的，了解这道理也出不了三界生死轮回的，啊，了解道理之后要断烦恼，对不对？啊。所以说，我们从这里我们可以去观照这场今世，我们能够在修守成慧里面现前的时候，我们就有很大的这个受用了，可以受用。因为你真正的能够理解道理，我们最起码我们能够得到稍稍得到一些解脱啦。因为，自己对一些的这现象啊，越来道理越来越清楚。实际上道理越来越清楚，所以说真正到最后的时候，就是我们想看得破放得下而已。看破放下，心就是能够定下来了，心能够安定下来了，哎，心就可以，哎，随时，啊，在任何地方慢慢能够心安住了，安心。其实心安了，安心能够安定下来，那就是禅嘛，啊，所以当我们能够做什么事情都能够心安的，那我们学习佛法就有受用了，真正受用了，啊，这是我们修行佛法，啊，一定要过程之中一定要这样子，能够深深的检讨，我们能够了解这个道理，啊，对我们的修行有很大的帮助了。所以这里讲迦摄当知如所附属八万藏经，是诸教者祭祀正一心气也，也就是正了一心呐，啊，哎，这是境界。然后讲能所双泯，境界双亡的，能所双泯，这一念清净心无所住而生其心，这个就是智慧。这个智慧就是从我们空寂这一念清净心中，它自生自显显出来的，这是不假外求了，啊，不假外邪。所以底下说佛就是比喻啊，比喻像世间的牛车马车是为诸法圣之度之道路去也，所有的经教亦不如是，啊，如能奉持。佛陀以这比喻啊，就如同这个世间，因为他比喻这个就是一个早期的时候，就是你看没有像现在交通工具一样啊，啊，以前都是，有马啦，啊，运用物资啦，都是靠马跟牛啦，啊，把物资送到目的地来，啊，算是用这样子来比喻，啊，底下就说了，有了经教亦不如是，啊，如能奉持。佛陀说，所有的经教也就是一样。众生有问题，佛陀是从他清净心，啊，自增自减回答众生的问题。以什么根基？众生以什么根基？佛就是依他无所住的清净心自增自减，那是最圆满的教化。啊，那为什么佛说法四十九年三百一会说了三藏十二部经典那么多？其实都是为每一个众生的问题，每一个众生心有病不一样，每一个人的心病习气不一样，毛病不一样，所以才有那么多的这法门，啊，就如同我们现在那个医院一样，综合医院的里面有什么眼科，也有耳科，也有什么胃肠科、内科、外科，啊，包括我们的那骨骼啦，内科、外科都有，那么多的，其实这个分类那么细，我们众生也一样啊，的毛病很多不一样啊，啊，所以佛是依我们每个人的根性，所以回答都不一样，啊，
所以佛不能一法度众生啊，因为每一法都是依众生所问的问题，因为众生那么多，习气不同，所以佛说法是无量的法门，就这个地方啊。当我们真正的证入这个本心之后，也是一样，因为它有涅槃妙心、正法圆藏涅槃妙心，就是佛的入了这个，我们也是一样，本来也是有这样功能。啊，我们现在修行也是一样，找到实相，找到了心法之后，跟我们相应的，我们的依据这个心法、这个方法这样的修行，把我们的习气啊脱下来，我们讲脱胎换骨了，把我们的身见我执法执习气脱掉了啊，那到最后通通放下来了，这念清净心就是佛了。所以佛所说的法就是为度一切众生啊，我们讲说佛说法是为度众生一切心，肉众生无一切心，佛也无一切法可说了啊。所以佛说法是止业标啊，是依我们众生的心病，目的就是把我们心啊染浊的心洗得干干净净，目的就是让众生都是一样明心见性，见性成佛啊。所以明心见性就是把我们的内心的染垢洗得干干净净。所以大波涅槃经叫我们证得我们的本具的大波涅槃，就是我们每一个人本具的大波涅槃妙心啊。你看那什么是大波涅槃妙大波涅槃妙心呢？佛性就是了，大波涅槃的妙心了啊。大波涅槃妙心就是我们用什么方法记住呢？叫我们要明中了解这个道理，怎么样明中呢？叫我们能够持戒，包括修三十七道品，用这个方法把我们内心的染垢去得干干净净啊，就像那镜子一样，镜子的那个污垢把那个染垢把它擦掉了，尘垢把它擦掉了，哎，干净了，那镜子的照镜就显现出来的一样啊。大波涅槃经的数量那么多，重点就是在讲这个，在这里啊，那么多的法门就是帮助我们把心垢，我们讲心垢啊，把它洗得干干净净而已，恢复我们的生命的原貌啊，那众生就成佛了。所以佛是把心洗得干净，正念心开显无量的这个智慧啊，那就是我们的性德的显发嘛。所以说我们讲的我们修行这个心地法门，也就是依戒教悟宗，我们讲戒教悟宗，把我们的这个无始以来染垢的习气去得干干净净啊，来显发我们的本具的智慧德能而已啊。因为那我们这念佛性，它是我们的无上正等正觉的心啊，这一心性已成佛道，说法度众生。所以佛告诉告诉迦叶尊者说，你已得法了，你要细佛慧命了，传佛这个心中了，要承担如来家业了。好，佛陀入灭之前呢，把整个僧团教化的工作都交给了摩迦叶了，摩迦叶尊者。摩迦叶尊者同时呢，到了佛法灭度之后，你看他细佛慧命的因缘教，佛陀交给他的时候，你看他要还要等到这个弥勒佛示现人间成佛的时候，才把这个袈裟啊交给这个弥勒佛，表示这个佛法正法久住啊，没有断绝了啊，所以经教亦复如是，就如能奉持。
是佛陀这边特别的这个指示。这次也是告诉我们，我们修行也是一样，依这个道理啊。我们了解了这念心就是佛，当我们成就的时候，我们是依佛的这个教诲啊，能够续佛慧命啊，如能奉持。佛陀边这边告诉我们，底下我们看这个38页倒数第二行。尔时摩迦瑟欢喜踊跃，为作佛礼，而白佛言：世尊，此法实难招者，成事之道，成事妙道，我习义佛出家修行，片愿真实，唯求涅槃，但修无为，不求是法，但了空理，不知是法，难行苦行，多年坐牢，得阿罗汉，师之诚然，今日如来最上妙事，为刹那事，非年非劫，非难妙意，令我成佛无有疑惑。虽非实至结束成实32相80种好，紫摩金色妙觉成佛，十支法身四心四佛，三世诸佛一期妙体，今师以前于多年中难行苦行，事劳无功，亦多年中求空无为，皆悉假法，更非实法，今日见得是真空法，其相正空，而性不空，其体无为，而性圆满，一切众生唯一是法，当得成佛。我们这样的宣习，虽然我们这个经文这样子，我们听了看了就很清楚了。因为我们前面这样子不断这样子宣习之后，佛在这边讲了这一段经文，我们就看得很清楚了。所以佛陀为了这个加，为了加这真则，对不对？验证之后，你看，那个加这真则欢喜踊跃啦。为什么？因为他加这知道。为是一个无上的妙法，这样子而已，比什么更殊胜的没有了，就是这一念心性而已，唯有明心见性啊，唯自本性，唯有这明自本心，见自本性而已啊，才能够成就这个佛道啦。所以佛陀告诉大众，我入灭之后啊，你就是依止叫这尊者就好了。是这样子啊，也就如同这个佛在世一样，这样子能够证明这个迦叶尊者能够传佛心印弃佛慧命，能够承担如来这个家业啊。所以你看这一讲，摩迦瑟尊者呢欢喜踊跃，为佛作礼，而白佛言：佛陀为他印证之后，迦瑟尊者啊，他向佛陀禀报了啊，他现在得法的心得报告。他说：世尊，此法实难招易啊，成事之道，成事妙道，这个妙法啊。其实是在我们讲这一讲成事之道，实在是不可思议的这个妙道了啊！叫我们直下会起我们这一念本心的这一念心，不可思议啊！它不假外邪了啊！因为迦叶尊者啊，他是机缘成熟了啊！你看，所以。他，你看，他知道迦叶佛陀的莲花的时候，他能够直下慧起了，能够马上能够相应到真念心性了，
所以我们在中门来讲，我们有讲的这个如来禅跟祖师禅。好，我们来简单说明一下，什么叫做祖师禅，什么叫如来禅。如来禅就是忽然，我们讲说这个顿悟到如来禅，其实就是一我们宣功，用宣功这样子啊，慢慢熏习，慢慢熏习，到最后哎，忽然顿悟，我们自心本质清净，缘无烦恼啊，以诸佛如来是无傲无别啊，能够直下慧习。你看，那像我们这个养山禅师啊，他把这个如来禅跟祖师禅啊，他其实他就啊开不同的这个解释，其实都是所证的，其实都是明白我们本心，明智本心。那养禅禅师说，如来禅就是宣功，我们讲落功宣次第了，就是一经教道理，有这个有法门而有门而入的，有法而修的，啊，比如说我们像戒教悟宗，啊，戒我们修行戒了六度万恨修行，最后呢，明白我们本心，见智本性。都是依这个有门而入的修行，我们讲宣功而入，宣习大圣的教理，我们称为叫慢慢慢慢渐进式的，我们称为如来禅。其实所证的都是一样。那祖师禅就是的一念反照，啊，原来世亲自佛，世亲作佛，直下承担，直下慧解。他不从外界的宣功修习而证入的，之下能够汇起，我们看到我们自己的这念清净本性，这念心就是佛。所以，那个祖师禅，你看当时像当时这个佛陀时期，他也没有分为这个什么是祖师禅，什么是如来禅。你看如来视现拈花。叫做尊者破缘微笑，对不对？啊，也是同等，就是我们祖师所讲的，一样，啊，因为他不落功勋次第，不从门外而入的，啊，你看佛陀还没有说一个字啊，没有一个妙法，没有说一个给你一个妙法，有没有？没有，他只是一个具体显用而已，所以叫做尊者忽然顿悟。哦，悟自性了，原来就这么不可思议了。然后加入尊者，他自然就随顺因缘，具体即用，即用具体，体用不傲啊，内心没有依止啊。这个我们比较认为比较属于处思禅的啊。自性原来就是这么不可思议的妙用，只是我们凡夫无始以来的习气啊，加上。我们有身见，我们有我执、法执，啊，所以根尘接触，马上就落心一次了。是因为我们有我法执的原因，啊。那如果说我们了解的时候，你要清清楚楚、明白的正念心性，就是我们的觉知性。觉知性它是急躁的，因为它。不透过我们的心意识，它是直接显用的，一接触就明白，啊，那我们现在一接触就攀缘了，一攀缘，立刻就落入心意识的思量了，啊，差别就在个地方而已。那我们把本心就变成了我们讲八四五十一心所了的作用了，啊，所以住相身心就变成凡夫的烦恼，啊，那。就不能真正的得到这个我们本有的智慧。诸佛如来是什么？根尘接触啊，绝不攀缘，它都是随顺因缘啊，随着你看，这随着拈花，哎，无上的妙道啊，它不会落入心意识的了别，一接触自然的作用啊，一了解他就知道该怎么做啊，这就是我们唯识学所讲的。四字菩提，啊，我们从直接作用就是转世成智了，啊，你看密教里面呢，密教
加上一个就是法界体性智，就是四智菩提大圆君智，大圆君智，那样妙观察智，什么大圆君智是像镜子一样啊，平等性智，你看心无病啊，妙观察智是见悲功啊，神所作智是同圆镜，在救主大自在禅经里面告诉我们这个四智菩提，那就是我们讲的从唯智来讲，是我们转世成智，这个四智菩提。在密教来讲，四智菩提里面再加上一个法性体性智，密教就接触，就看到这大圆君智。你看我讲这个是大圆君智，明明白白就大圆君智。你看圆照法界的平等性智，能够见一切有情的这个都是一样，都平等。为什么？因为同一个体性嘛，当然就平等了，所以我一直讲阿赖耶是什么？我们讲说，就是我们体都是什么？我们真如体，通通都是。那我们知道了，原来我们通通体都是一样，这念不管有情无情也好，通通都是我们这念心如来藏妙真如性，那当然，就心就平等了。你看我们像镜子，我们心像镜子，所像我们从镜子去体会，那像镜子显现出来的这现象有像，但是镜子那个那影像它是什么？像有实无，虽有如幻，那个就是我们讲入了法界了，差别就这样子。从我们心来讲，它就入法界了。从我们外面现象、生灭现象来讲，是攀缘现象来讲，把外面境界、把幻当作只有的，那就是我们的世间的这个生灭法，差别就这个地方。当你通通都是从心显现出来的，那通通都是法界。那你要入法界的时候，通通都是我们这一心而已啊。当然，显现出来的它不离自性，不离我们这一心，当然是平等了。包括我们的正报真经、一报世界，我们讲的有情无情，通通都是如来藏妙真如性，那当然就平等了。所以说，我们从世间的生灭现象来讲，那就我们世间法啊。六祖大师讲：“出世破邪宗啊，世间法就是怎么讲偏掉了。”所以入了法界的时候，就是你看了通通是我们这念心性显现出来的。那当然，你就知道了，《心经》所讲的是什么？照见五蕴皆空啊，通通都是我这个心性，哪里有我所没有啊？包括我们的身见也破除了。所以说，真正我们从心法上来讲，它能够直破八识，能够直证真如。所以就同我们常比喻，像我们在冬天啊，哇天在下大雪，对不对？你看在他大陆的这个东北方，像哈尔滨那边，哇它里面因为每年都下雪的时候有冰雕，对不对？看起来这五花十色啊，这林满满目啊，其实通通都是什么冰啊，对不对？雕成了这像都是平等性，你看那万法都是一样，这只一个一像而已啊，一切都是同个体性，用这样来比喻，那就是我们讲平等性智了。那妙观察智就能够从能够圆观过去、现在、未来，一接触一切性相体力作，进来中讲一切性相体力作，因缘果报本末究竟。妙观察智能够知道一切众生的根基，根性根基，而接下来他就是成所作智，一接触就能够明白他怎么样能够让这个众生能够受用，那个就是我们讲成所作智，能够承办一切教化众生的智慧，
那就是我们讲成所作智啦、啊。所以能够圆满教化众生，这个都是我们自心心中的什么本具的、本来具足的啊。所以迦叶尊者啊，他心里很清净，不攀缘了 啊。外面进来一看，哎，豁然他会起了这自心具体具用具用具体，所以他讲此法实难遭遇啊。没有想到我的心本来就是清净，原来就是没有烦恼。他具足恒沙妙德，以诸佛如来平等无二，一接触就明白，一明白就有他直接的作用啊。一切的道理都在这念自心中，不假外求。原来学习佛法的道理就是把我们的内心的染垢习气去掉而已啊。所以说我们众生有无始来的习气，对不对？习气很重，所以我们先除着见思，再去见思或再除掉的时候，再去尘渣或到最后再去无明或。如果我们能够直下慧体，一下顿通，那当下众生成佛。哦，原来是这样子。所以我们讲俗话才讲了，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啊！我们佛法，每个人本来本具足的，啊！所以说我们主持，所以说我们看到那个誓愿大门，回头是岸，不再往外攀援了，回头是岸，啊！就是道之，啊！你看教慧明，对不对？他教他什么？放下万缘，教念摩诃婆罗蜜。放下万缘，一念不生，啊！那他放下的时候，六祖大师轻轻一点了，不思善，不思恶，正与摸实是明上座的本来面目。哎，一反照，原来我们这念心就是啊，啊，是我们本来面目。我们人人本具的，是我们的本地风光啊，每一个人都有啊，也就是我们生命的本源了、啊，生命的原貌啊，也就是我们的佛性啊，啊，所以慧明。一念反照，他一下子屈辱了，啊！如果还是以心意识思维的时候，哦，那就是什么？就当面错过了。所以禅师告诉我们：一念反照，啊，哎，妙趣，妙趣是什么？直接相应到，哦，原来我们这念心，这念空灵灵空的这念觉知性，哦，原来就是他。而魔教是看到佛陀莲花了，直下慧起，一样的道理啊，具体即用，即用见，即用见。原来心性它都是永远都在这个的作用上，每天都在作用上。所以教这尊者了，禀报佛陀了：“世尊，此法实在是难遭遇啊！啊，世事之道，只了成佛之道。”为什么？因为只了成佛之道，是因为我们众生本体就是佛嘛，体性就是佛嘛，啊，你也是佛，我也是佛，当下其实心就是佛，所以我们现在心有依靠了，我们凡夫是依靠我们身见我执，啊，依靠我们的正报身见、依报世界，依靠我们的什么五欲六尘，需求什么荣华富贵，啊。我们希望健康啦，我们得到希望得到长寿啦，我们世间人都是这样，是不是？几乎都是这样子嘛。我每天就是依靠这些想的，其实都是这些。所以我们欲界的这个夜摩天以上，就没有像我们这五欲六尘那么偏，那偏爱执着了。他因为他心就比较浅。你看，我们讲说这个，那道立天。道立天是叫做什么？知足天呢、啊？他知足了，到欲界道立天，他就知足天了。我们又叫知足天，通通就是我们这念心。我们心染了无欲六尘，我们在六界，又在这个六道法界了。啊，我们还好，我们持五戒，我们得到人生。对，我们持。我们亲自持善业，哎，他就到天上了。若我们三，这业是恶业，那就到三恶道了，啊。
所以说，你看夜摩天，他是到了这他外自在天，你看他都要修学走欲界的定，啊，欲界定，对我们无余心就越来越淡薄，越来越淡薄，啊，不仅要修实善，我们在欲界是那个天上不讲求上之外，还要把欲界的到色界的时候，要把先把这欲界的这个五欲六尘在慢慢越来越淡，心慢慢越来越淡，到了色界的时候，你看就要有欲界要到色界，还有味道地定到初禅，你看离，我跟你讲离生喜乐。那个这个到初禅那个热，就比那个欲界的那个热更热了。那个热，你看虽然有这个热，但是它不能住。你住的时候，它就一直在停到这里；你不住的时候，它就提升到第二禅，啊，定生喜乐。再不住了，心就再提升了，就是清。我跟你讲那个离喜妙乐，到这里忍念清净了。所以其实都是内心把那清净的，你看是。色界还是本来清净的心，还着了一个清净在那个地方，那我们是着了五欲四禅天是着了什么清净？本质清净的心着了清净而已，你看我们的心本来是什么清净的？我们着了五欲四禅，他着了这个本来是清净的，他着了什么？清净。其他其实，还有这个我们身见我执还没有破，有了见，身见我执色界天的天人还是有着了这个清净乐，还是清净乐。四禅四空我们叫做净极天，他心里执着了清净。那四空天，他身见我执还没有破，他是色身，他是受命。我们讲灭色归空了，那心经讲是什么？实际上到底是什么？色即是空，它是还有灭色，它当下就知道色即是空，空即是色，所以到四空天还要灭色归空，因为它没有依佛所讲的这教理，了解实相之后的修行不一样。所以说，我们所看到的，我们看不到，我们没有夜视，我们看不到。我们讲，包括这个欲界的天人、色界的这个四禅四空天，我们看不到。但是他们，我们讲说这个佛陀啊，因为他这个清清楚楚、明白白，他看得到那个像这个。我们讲四神出去的那个，像我们讲中阴身，其实它是四神呐、啊。我们讲四神呐、啊，它是白色的四神。那从这四禅一直到四空的时候，叫做舍念清净啊。你看，初禅离身极乐，定身极乐，舍念清净。那离喜妙乐，舍念清净，一直到了四空天，都是属于舍念清净。但是还一样。本来清净，他是所念清净，是出不了三界的。那阿罗汉、辟支佛，他是破了我执啊。你看，他还有执着那个涅槃乐，所以，他体用来讲，还有依靠的什么？依靠的涅槃极境虽然他们是得了正觉位，但是还没有达到正等正觉，不等于是佛，所以我们称为偏真涅槃。啊，全教菩萨他是依什么？空观、假观、中观，本来是一切境界都是本来是假的，他在假上又立一个假。我们讲《楞严经》讲觉上立觉是无明本，所以假观成之后修中观。我们讲双周双照，双周空有，双照空有，它本来就是这中的。在中上立一个中，那不能圆满一心三观。圆满一心三观就是圆教所讲的即空、即假、即中，所以到十回向的菩萨，他修中观，你看觉上
还一样结账缔结，还是一样一心有一子，所以修空观到了十住断了见之后了，然后修假观到实行假观成了，然后到十回向修中观了，啊，你看这样的时间好长好长啊。所以说这里特别告诉我们用这个心法这样直接入、哦、如果说我们不依照这样子，我们依照这样子次第观，哇，这时间很长。所以你看修中观的过程之中，不怎么根本无明，然后中观成了之后破无明破了，到了这个时候还没有，才没有真正依止，到无明真正破了，至少本身像无明破了，才没有真正没有依止。所以这个叫无功用行。那菩前教菩萨，那心还是有依止啊，依靠假观，依靠中观，对不对？还是有这样子，我们了解哦，原来是这么样子啊。所以到了最后了，就直下啊，我们讲具体选用啊，没有任何的依靠，没有一个任何依止哦。所以我们叫做随缘任运，任运自在，无功用行，啊，这才是真正的这一讲的直道，啊，佛陀不是叫我们先修空观，先修假观，然后再修中观，叫我们什么具体显用而已，啊，本来就是这样子，是我们缘不具足才有需要这样的啊次第的观法，所以因为我们迷得太深，所以先。修中观，先把我们的见思惑去掉，然后再把修假观，把我们的尘沙惑去掉，最后再修中观，扶我们的无明，最后破无明了，正法身了，啊，一这样次第来修的，这里就不是了，这只是叫我们直破八识。你看这个。很，这里讲的，我看到这个时候很受用啊，真的很受用。哇，原来是这样子，以后我们用功方式就不一样了。啊，你看墨学本来啊，先依着净光老法师的这个无量寿经，你看净光老法师说念三千部可以明心见性，啊，念了好像，啊，这个好用功念，把三千部念完了。还是一样啊，烦恼还是有啊，对不对？但是这个好，这种先以立钩前，后令入脖子，把我们攀岩外面的五欲六尘的心慢慢收回来。哎，这个也是一个方便方法，是这样子啊。到最后呢，悟了本来无一物，啊，六祖他说本来无一物，经过这个心法这样子慢慢了解之相了。哦，原来我们这念心，心体就是空寂的嘛。六祖大师说：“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啊，我们这念心啊，一念不觉深三系，境界为缘长六处，这越迷越深而已。所以呢，不得不用这个次第的方法来修。如果我们能够直下，能够汇取这念心，那这些见之惑、尘沙惑，本来就是没有的，它本来不是有的。所以这些都是迷才跑出来的，我们不知道，啊，是我们，你讲，那经上讲是我们的眼睛有病，我们才看到这虚空花，那虚空本来就没有花的，啊，所以是我们看到虚空有花，啊，就是你看眼睛揉一揉的，看到一串一串的像虚空花一样，是我们眼睛有病了，所以迦叶尊者呢。他禀报佛陀了，啊，悟了之后，他禀报佛陀说：“世尊，此法实难招者，成事之道，啊，这是具体全用，真的是直了成佛，显出这无量的这个智慧，是我们本心本具的，啊，就是他本来就那么自在，所以当我们无染于心，没有任何依止了。”一接触就明白，一明白就有它直接的显用，那叫具体具用。如果我们还有身见我执，那就不是这一讲的具体具用，具用具体了，那就落在心意识了。啊，那具体具用，具用具体，它是不透过心意识的，它没有任何依靠的。好，那阿罗汉
也不能叫做具体具用具用具体，因为它是依靠什么？依靠涅槃。那实教菩萨也不能叫做具体具用具用体，因为它是依靠空假中是第三观。那到了法身大智的时候，完全没有意志了，我们叫做无所住，无住身心，里面就没有任何个住，心里没有任何住啊。我们住了世间的五欲，住欲界，是禅是空，住了清净啊，所以说他们在空里面，我们他在本空里面，他们是他们的居住环境啊。那声闻缘觉是住在涅槃啊，那前教菩萨是住在空假中，这三观原教是什么？一心三观啊，那还是有维系的依止。到了尽智双门能所双亡的时候，叫做无功用行，就是无所住好身心生其心啊，那就是直视这成事直道啊。我说成事直道不容易啊，他直截了当的啊。所以成佛就是放下万缘，心无所住，具体即用，即用具体，那就是佛菩萨无上的妙用啊。这才是真正这一讲的成事之道，直了成佛的意思啦。直事成道就直了成佛，直了成佛道，明心见性，见性成佛啦。啊，直到我们自信功德圆满了，就是佛用了。所以成是妙道，这真正是妙道啦。啊，不思议的。为什么？因为只能我们讲说，这一念无心，直下慧起，啊，以前你看赵州禅师啊，他是问那个南泉禅师什么是道，啊，这是一佛圣。其实什么是道？道就是指一佛圣。他问什么是妙道，什么是一佛圣？你看道，我们讲以前呢，啊，早期啊，按墨学要10-20年前。墨学的那个远亲啊，他是台中的一贯道，那有时候回去的时候跟他讲一些那个佛法，哇，他就很听了很发喜，他就叫我说啊，是不是可以到他那边去讲那个禅经六祖禅经啊？我就请示那个简老师，要说可以啊，去啊去啊。那一去的时候见到他的那个叔叔啊，他是经理人啊，他就一问啊，你有得到不？你有没有得到了？我本来是想说，啊，得什么道？是得人道，是天道，是什么？我就没有讲了。他就开始，你有得到不？你有没有得到？啊，所以这个就是讲说，道其实真正的有人道，啊，有天道。你看我们持五戒是人道，天道是十善业。是，你看以我们的四圣地，那就声闻道。十道因缘是什么？缘觉道。依我们六度万恨就是什么？菩萨道。所以菩萨道就圆满的，就没有依止了，我们叫一佛圣啊。因为一佛圣是无法可修了，一佛圣是什么？完全是没有依止了。所以菩萨道还是有依靠说六度万恨和方便啊。所以依，你看前教菩萨依空假中是第三观，到了一佛圣的时候，你看那就是没有任何一个依靠了。好，生活圆觉，你要修出离心啊，为我们菩萨道而立的。那菩萨道是为修圆满的一佛圣的妙道而立的。所以他问什么是道，南泉禅师是什么说？什么平常心是道啊。平常心就是什么？心没有任何依止，完全放下来了无所依者心，这平常心随缘任运，任运就是道。所以依无所心随缘任运，那就是无上的妙道。所以平常心就是道。那要怎么入？他接着又问南泉方禅师啊，可以依向佛
会依靠什么呢？可以依靠什么？一向，那他说一向之乖，你能够靠了十三月，啊，十三月那就天人嘛，啊，依靠了涅槃，啊，就是声闻缘觉嘛，依靠了菩萨慈悲心，那就是菩萨道嘛，啊，不是平常心，一佛圣，啊，不是这个，所以赵州和尚就问那个南泉禅师啊，可以一向佛？南泉禅师说，一向即乖，一有依靠了，一有依靠就错了。好，他再问呢，那不一向怎么是道呢？南泉禅师怎么说呢？道不死知，也不死不知，知就是妄觉。你说已经知道了，那个是这个知，这个是妄觉，不知，你说不知道，那就是无明。其实就是相应这个境界，完全是了了分明，清清楚楚在念心。如果说你还有这个知道这念心，那是还在观心里面。也就是说，如同我们这感冒啊，鼻子塞，鼻子呼吸这个不顺畅啦，鼻塞啦，啊，吃感冒药，吃好了，鼻子通畅了，那个时候还没有真正通畅，真正的通畅就是我们现在不知道呼吸，在呼吸，那他也不是，他没有，他还是在呼吸啊。所以说那个禅师说不在明白理，就这个地方，那就真正的得到自在了，啊，如果真正的平常心是到了，那是真正契入的时候，啊，我们讲心如太虚，豁然荡惑。六祖大师说：“荡荡心无着。”好，所以他讲岂可论是非，是这样的心怎么讲说不出来了。所以当我们能好，咱们讲说要守本真心，那就是守妄心了，啊，不是守真心了。一般人，我们讲一般人守本真心，不是要去攀岩守本真心。如果说你攀岩守本真心，那又是攀岩一个，又是一个攀岩了。所以内心本身内外，我们讲说心没有所谓的内外，有内有外还是妄心。那我们要怎么样守本身，就是放下就好了，真正放下来。内心，豁然荡惑，啊，心如虚空，也无虚空之量，啊，所以真正的守本身心，就当我们心往外攀岩，放下来了，心如虚空，太虚，豁然荡惑。如果我们念念达到能够这样子的时候，那离道就不远了，跟道就越来越靠近了。所以到了念念都是这样的境界的时候，真正念不退了，那就是成佛了。所以这讲成是妙道，讲了这妙道，其实我们从这里就了解了，哦，原来是这样子。这念无住真心就是了，这念心，心如虚空，也无虚空之量，也无虚空之相，豁然荡惑了，平常心，哦，就这个就是妙道，叫我们能够直驾慧起，直驾承担，啊，你看这有多殊胜了，啊，直接告诉我们这个，说我们人人都可以成佛了，啊，不必外邪了，放下就好了，因为我们有始以来就有始以来啊，都是这个习气往外攀缘，所以说叫我们放下，啊，所以不得借这个次第的修行的方法，所以我们教品就讲的教导我们直下，能够汇取直下，直接放下，告诉我们直接了当、直了成佛的方法。那底下那个第三品呢，它就是业轮品，那是教导我们是用第二种的学习，这个戒教悟中的这个方法。第一种就是什么严惩还。人还不成熟，不能成就，那就用第二种教导的，依据
依据我们的行四六度行理，这个四六度啊，我们的无量无边的这个性德，其实这个我们讲六度就是我们无量无边的性德，把它总归佛陀总归纳为成为六条啊，这个只有佛才能够有这样的智慧啊。我们依性德啊，失我们讲失衡了啊，所以我们借着我们选出来的这个自知自利啊，有内心有贪嗔痴慢疑，所以只好我们自己就用这个方法来恢复我们的性德啊，叫我们怎么样的把这个我们的恶习啊把它除掉啊，所以必须有这个借修德的力量来显发我们的性德啊，所以只有这个六度万恨才能够有这个力量，像五戒十障的力量破不了它的啊。所以佛陀真正的这大智大悲的有大智慧，把我们的无量无边的这个性德把它融摄成为六度六条，这是我们性德总纲啊。我们这依着六度万恨这个修学，可以把我们的无始以来所的自知自利的无明的习气破除啊。所以这个第三个业轮品就是叫我们借修德来显发性德，这里就是叫我们直截了当啊，这是对圆成做证证啊，能够开显这个直了成佛的一个直接的方法啊。所以说其实这个在第三品的一轮品是叫我们借修德来显发性德，开显我们这个性德本具的智慧德能啊。所以前面是这波罗蜜开出来之后，然后开出了这个四个，到最后呢那四个就是你看六波罗蜜，最后后面还有这个四波罗蜜啊，方便波罗蜜、愿波罗蜜、力波罗蜜跟智波罗蜜，一共是十波罗蜜。这是我们本具的性德，除了这个性德之外，你看本经还开显这个五智啊。好，我们等一下我们再简单说明这个五智加上十个。其实第三品就是告诉我们这个，那这一品里面直截了当，那对我们圆成所证众生，所以我们可以以这样方式直接放下，他直破八识。好，我们再继续。这个大梵天王啊，或是那个迦叶尊者，他受了佛的授记之后，印证之后，啊，他提出他的心得报告。啊，他师尊，他因为他是过去是苦修行的，对不对？他现在能够相应到这念心呢，所以说，他师尊此法实难遭遇，这是要为什么？要缘成熟了。所以说，我们一般来讲，能够悟本真心，对不对？那我们依如来禅，啊，我们现在是依这经教戒教悟中依了，哎，我们也可以悟到这个道理，啊，这个就是我们讲的我们心的体用，啊，大圣起信论讲的一心澳门三大，一心就是什么？我们真如体，真如如来藏妙真如性，澳门就是有它的体，有它的用，体就是真如体，用就是我们讲用就是它的那什么，我们智慧的般若智慧的这个显发，所以有体有用啊。所以说三大就是体大、相大、用大啊，就是我们般若，我们三德密藏般若德啊，法身德、般若德、解脱德。体大就是我们讲的啊，法身德；相大就是般若德；用大就是解脱德。
所以能够达到这样子的时候，那直成事成之道啊，直了成佛了。那我们讲到的，我们一般来讲啊，我们都是依次第的方法啊。如果我们今天缘成熟了，我们也可以是借这个借教悟中，借这个来显发我们的性德，能够真正的放下万缘哦。原来我们正念心啊，本来就是佛。所以说，在我们这个次第的方法有这个四六度啊，四六度，再加上这个我们讲说是每一度每一度有它的那个，你看，我们讲主修，主修是，比如说我们讲说主修是布施度啊，那布施度它旁修是什么？还其他五度，持戒、忍辱、精进、禅定，这个还是要持修，但是它主修是布施。那一布施度来讲，它成就就是什么观己地，也就是我们讲初地菩萨了。那以这个如果说持戒来主修的时候，它就变成奥地了，因为持戒是无垢地嘛，那成就是无垢地，心清净了啊，就是以这个方便的开显出来，就是我们讲的加上十度，加上四后面的四度波罗蜜，哦，就方便善巧愿地智，这个加上起来就是十度了，啊，就是我们本具的性德。所以除了这个十度之外，又开显这个五智，就是大圆净智、平等性智、妙观察智跟成所周智，再加上什么法界体性智，一共是十五道。所以第三品是耶轮品，是开显我们这个六度、十度开显，到最后开显的十五道啊，借这个十五道来入圆入法界，普度众生。这个就是我们禅宗所讲的啊，借性德啊圆满度，这个这圆度就是借性德显修德，性德圆满了啊，是这样子。所以这个十五度开显啊，拿来成就一切诸佛了，所以这讲，所以这一破，我们讲啊，一破在这里一破一分根本明显一分法身嘛。前面讲的，这借修德显净土之后，借着信德来圆满我们的无上菩提，啊，这个过程就是我们讲以四招品身相无明啊来全断了，到成就的无上。妙觉啦，到第三品是耶轮品，是这样子啊。依我们，所以叫我们依第二种成就无上菩提的方法啊。所以这里讲的自成妙道是缘成熟的众生，他自然相应的。接下来叫这尊者啊，又说跟佛陀禀报了：我是一佛，出家修行，愿遍愿生死。为求涅槃，佛陀，那佛陀，我就久远劫来啊，在燃灯佛的时候就是九修行啊，经过了九十七的大劫之后，释迦牟尼佛、释迦牟尼佛成佛，他还是继续的修行啊。为什么？因为修行是要长远心嘛，啊，所以说这样慢慢的成就了这成佛啦，啊，这样慢慢成佛了，那因为我们。因为我呢是什么？他报告说，因为我是遍愿生死啊，啊，我只是对这个三界生死啊，厌弃生死啦，啊，唯求涅槃啦，啊，所以经过了九十七大劫啊，释迦牟尼佛成佛了以后，我再继续修行。所以为什么那么慢才成佛？啊，只是因为什么厌？弃三界生死，唯求涅槃。咦，这个出离心很强了，啊，所以不悟本心了，啊，所以六祖大师说：“不悟本心，学法无益。”道理在这里，本心就是我们清净，我们真正清净，本不生灭，啊，我们本质解脱，本来就是无碍者。啊，六祖大师本来无一物，何处惹尘埃？啊，悟本心之后。修法就是观照的，不悟本心的时候，只想啊，这个身子，啊，是苦，啊，我有大患，因为我有这个身，啊，
因为他不知道生，这个生当下悟本性的时候，一起三生自信佛，这生就是法性生了，啊，一心，他是报告说一心，我只想出离三界，唯求涅槃，啊，求得涅槃，入涅槃解脱，啊，他说我今天呢遇到了这释迦牟尼佛出家修行啊，我也是依前面的这观念修来修行啊，所以没有八起菩提心啊。那如果我们没有发菩提心，对不对？我们修行就不会成就了。那菩提心很重要，所以对大迦叶尊者就告诉我们修行的经验，他修行的经验。如果我们没有发菩提心，啊，要证，那就要证那个阿罗汉，啊，最长就是六十劫嘛。啊，讲快的话三生，慢的话六十劫就可以证阿罗汉了。那如果没有发菩提心，一样我们修行的时候，那不是那阿罗汉。你看这一讲啊，你看这一讲啊，那迦叶尊者他示现了，啊，他讲说他在燃灯佛的时候他就修行了，经过九十七劫了，那遇到释迦牟尼佛了，成佛了，啊，他还在这样修行啊，因为没有发菩提的，没有发菩提的原因，所以学习佛法我们要叫发菩提心很重要。这是告诉我们，啊，要发菩提心，菩提心就直心、身心、大悲心，对不对？其中大悲心最重要，直心就是我们正念真如心，啊，空有放下，清清楚楚、明白白正念心境。我们讲直念，啊，正念真如心，啊，不着空、不着有，正念心。这其实这也不是那么容易做到，因为我们从来都是在攀缘，但是我们从四相上修行，啊，可以做到，啊，为什么？因为我们，啊，能够做到，慢慢做到，言情一致，表里如一，这个就是我们一般人难做到的地方，因为我们有我执、身见、我执，所以当我们做到那个表里如一，能够言情一致了。好，你看，能够达到这样子，就是要靠我们讲的靠世间，啊，靠境界的磨练啊，所以说要用真如真心能够显现出来，那才能够真正达到了表里如一，直下从这样子直下下手，这个就是所谓的身心，身心就是什么乐极一切善。乐极一切善法，啊，从这里下手，啊，也就是自诚恭敬心呐，啊，对一切都是很诚恳的自个，我们自诚恭敬了，啊，就可以入身心了，啊，这个境界。所以当我们礼佛的时候，我们自诚恭敬心，哎，它会相应的。以前呢，那个我们圣极法师啊，他曾经讲他的经验。他说：“突然间在礼佛的时候，旅游，哎，突然间，啊，显现了一片光明，啊，整体就是，那包括墙壁，整个都是一片光明而已，相应到了如来藏，啊，这本身其实就是我们光明相啊，这无量的光，无量的光明，啊，我们讲说大光明藏就是我们性体，我们的佛性体性就是。”光明相，大光明藏，啊，但因为我们这一念心动了，见到光了，有了黑暗了的对比了，啊，那就有是楞严讲这样的黑暗的对比就是风大了，那我们坚固的执着有了，就有了这个地大了，那地大跟风大的相磨，你看，那个就是风这样吹那个树枝这样相磨的时候，哎。就是火大了，啊，火大跟地大，那就是跑出来就，那水大就跑出来了。火大，你看我们讲这个，那个岩石啊，那岩石很硬，那火山爆发，岩石就变成浆了，就是变成水大了啊。所以这个四大地火、地水、火、风，它是职能，啊，这样产生本来就是大光明体。大光明藏，
那我们大光明藏的妙觉，我们是我们的妙觉啊，啊，所以当宇宙还没有产生的时候，那是一个大光明体，我们称为妙觉性大光明体、大光明藏，就是我们的觉知性了，啊，所以说我们这个念觉知性，它是什么？真常、真我、真乐、真净的，是我们人人本具的，因为我们有。相对能所，我们丧失掉了。说我们这个，在我们这五欲里面，就迷在五欲六尘啊。五欲六尘它是有生灭的啊。说我们了解了这道理啊，原来我们众生不了解事实真相。我们众生，古德讲，众生只为了一粒米，就失掉了整粮仓啊。像我们俗话讲，我们人心不足啊，蛇吞象。其实我们的内心真正的内心，我们心的深处，它真正的是什么？安逸，都是安详自在的，一面永安的。它没有攀缘，这内心本来就这样子。那我们性德本来就这样子，它既常乐我性，它不假外求的。所以，这那个迦叶尊者啊，他跟佛陀禀报了啊，所以。他在燃灯坡的时候就跟燃灯坡修行了，经过了97大劫了，出家了啊，那就愿骗生死为求涅槃啊，这、就是让我们从这个迦叶尊者这个经验，让我们也体会到我们修行就是要发菩提心啊，否则的话修到最后那变成阿罗汉了。这次迦叶尊者特别在这边告诉我们的，你看，他说现在过去佛陀这个马上，你看证的时候，你看他这样印证的时候，马上就成了菩萨摩诃萨了。所以以前但修无为，不求是法。以前呢、我坚定的不在三界受身，三界如火灾。但求无为啊，说无为就是我们讲择灭无为，我们讲择灭无为，选择这法门，把这个门见之惑断掉，入偏真涅槃的无为心啊，而不是我们自信涅槃的无为啊。我们自信，我们讲它是根尘接触，那一接触就明白，一明白就知道它怎么做，那就自生自显。那个是我们的自信无为啊，不住在无为，所以说无为不住，不住无为也不进有为啊，那才是真正的自信。这个我们讲无为法啊，有为无为，有为法就是攀缘造作的啊。那有了攀缘造作的时候，那将来一定是有果报的。我们你攀缘造作了啊，实战。就升天啊！你看，我们这那个到天上，你看乐尽了，还是一样苦啊。那攀缘恶法又造作了，那就将来就到三恶道了啊，受报了啊。所以佛法说，三界如火灾，升天乃至啊，还是一样啊。若我们讲包括乃至这个四空的飞翔数天，它寿命很长啊，那寿命尽的将来还是一样，还会堕落了。所以我们讲要修无为来破有为啊，所以佛教我们从声闻弟子要修什么三界脱门，修空无相无作，最后证得无为法啊。所以他无为，无所作为啊，因为他不求这个福报啊，不求世间的果报。那为什么都是无所求，最后变成了什么偏真涅槃了啊？偏空了啊。所以佛陀说，这只是一个化尘而已啊。所以佛陀说了，你们现在是这样的功夫，但是。你们还要是什么行事做法不度众生啊，不住无为，不尽有为啊，
这样来普度众生，最后能够真正成就了无为啊，成为无为有为，两个打成一片了、啊、那是我们自信的体用而已，具体体大啊，具象，我们讲体大具体大象大用大啊，一接触就明白，一明白就该知道该怎么做，这样就显出我们这个十波罗蜜了啊。所以这个十波罗蜜加上五字，那就十五道开显出来了。那十五道就是既是成为是无形啊，有为成无形了 啊无为了，有为就是无为，无为就是有为，是有为无为是一件事情，不是二的啊。所以是即世间成佛啊，成三界是出世间了、啊、世间跟出世间是一不是二，这个时候就是三，不是三界如火来了。那这个时候就是怎么三界即是实相，五蕴十二入十八界都是实相，山河大地全落法王身啊，真正的四智无碍达到了，真正大自在了。所以这里那个教授尊者他说他以前是出家修行，骗厌骗真实为求涅槃啊，但修无为不求是法啊，他没有发菩提心，不知道成就佛道这是应该发菩提心啊，不是求法。换言之啊，他是没有说发四弘誓愿啊，我们现在这都有发四弘誓愿啊。他今天遇到了佛陀啦，他禀报佛，他今天遇到佛陀啦他能够得阿罗汉直了，能够从阿罗汉直了成佛啦，那是太不可思议了啊。所以他从这里我们就可以了解了，这个迦叶尊者他成佛到他的因缘成熟了，我们讲说因缘时节成熟了，一下就悟入了这个悟入了，那是因缘成熟的，他是建立在他心地清净，从释迦牟尼佛示现所以佛的那个释迦牟尼佛从这里我们就知道他是过去修苦行啊，他一直在真正落实在修行上，你看嘛，他陀陀行啊你看他跑到这个坟场，对不对？修行一直在坟场，但是修菩提心没有发出来而已但是他接受佛陀说法之后，发起了菩提心，这个时候从阿罗汉转成了大圣佛法但是还没有真正的破无明成佛的阶段。我们讲说这佛告诉他了，他只是一个见性佛而已啊。所以说我们讲见性成佛是这个见性佛还不是真正的达到究竟佛了究竟佛是什么？要破了四十二品升降无明的时候，哇，那个是时间是很长的，那是无功用行的，那我们不要怕，那是无功用道的所以说他佛告诉他，那只是一个见性佛，与大圣见道的见性佛还不是真正的法身大事所以还要行菩萨道，现在就可以以理六度，那到了开显十五道那个见性成佛，那是法身大事了所以那法身大事的时候，你看那是他是现一百个三千大千世界里面因缘成熟的时候，他可以示现八相成道。八相成道我们讲圆教的到圆教初住位以上都可以，因为他因缘成熟了，就可以在一百个三千大千世界里面示现成佛了，更何况我们讲说妙觉菩萨，所以他佛陀来到人间，对不对？那示现是什么？圆教七性，也就是藏教佛了因为人间我们斗争激烈，所以业障重，所以先示现藏教佛，先叫我们断见之后为主
等到我们断捐之后了，然后你看，到最后还要提升到那个回小向大，对不对？发菩提心，好、哦、成就，来成就无上菩提。如果佛陀一下子视线太高了，那我们缘还没有成熟，我们做不到啊。啊，所以这个迦叶尊者讲，但修无为，不求是法，没有发菩提心，不知道是心是佛，当下心就是佛，啊，所以但了空理，不知是法，啊，只有了解是空的道理，知道因缘有自性空，对，因缘有自性空，知道了，啊，所以我们讲的小乘所讲的诸行无常，诸法无我，啊，一切法都没有真正的实体，啊，因缘和合，啊，无有自性。啊，诸法无我，诸行无常，一直啊，我们讲说这个，知道这个法都是我们牵流生灭牵流变化，啊，都是生灭的变异，乃至到我们三千大千世界成住坏空哦，啊，包括和更何况我们这个世间的这个万法，啊，所以诸行无常，通通都在变异无常。那如果我们悟了佛性，悟了如来藏，啊，那就是诸行无常也好，诸法也好，它体性都是什么？通通都是我们如来藏，像水中的是这个倒影，它你看，它抓住那个相，当然这个常住，它当然它是无常了，因为这个相是变化无常啊。但是水的照镜，它永远都是常的，啊。但是这个那水的照镜有了风浪的时候，哎，那个倒影就不见了。哦，那风停下来了的时候，那个浪慢慢变平静了，哎，倒影又现出来了。啊，其实就是告诉我们，我们心本来就是真常、真我、真肉见，是我们不了解，我们在攀缘外面的境界而已。啊，所以我们就知道了。哦，原来是我们。通通都是我们宇宙万当体，就是我们自信的影像而已，不是真的。知道这个境界是我们心显现出的影像，啊，是我们业识变现出来的。了解这个道理，啊，所以了解的时候，原来，啊，不是我们像外道讲说外面是什么，什么变的是梵天，啊，变的，或是我们的这神我变的，不是。啊，通通都是我们讲寻业发现，啊，了解啊，诸行无常，常与无常这一件事情，啊，那就是我们大圣所讲的，啊，法住法位，世间相常住，就像我们做梦一样，梦里是无常的，梦心它是真常的，啊，梦境常与无常是一不是二，因为梦境。就是梦境变现出来的心，永远都是什么？永远都是心。啊，我们讲说梦见大火，心也不会烧掉。啊，心永远都是不坏的。所以《心经》讲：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宇宙事实真相就是这样子。啊，那为什么我们会变成了种种的差别相？那是我们的业力变现出来的。我们有了业力，所以我们不知道，啊，佛看到了这个事实真相，告诉我们这一些真实的道理是通通都是我们梦心变出来的新的这虚幻象，啊，不是真的，像梦中境界一样，啊，所以说在经上就如梦如幻如电呐，啊，你看像玄火龙一样，楞严经讲的这些境界都是众生的寻业发现，直截了当，就讲这个。所以我们只有这样慢慢去透过这样的理解去分析，我这话我们告诉我们，啊，都是我们众生寻业发现，我们很不容易了解，怎么会这个寻业发现呢？佛陀不断的告诉我们，一直把我们的真相告诉我们，哎，让我们放下身心世界。以后不再造业了，那以后就能够随顺因缘了。所以说这
那个迦叶尊者特别在这边讲他的心得报告，唯求涅槃啊，所以证的这个阿罗汉道理在这里啊。所以说，我们了解这个道理之后，我们知道哦，原来啊，苦行也好，任何包括任何法门修行，任何法门也好，啊，其实通通都回归到我们这念心性而已。你看，为什么会这边以这个那迦叶尊者？因为迦叶尊者以前是修十二陀陀行嘛，啊，十二种陀陀行嘛。前面我们说过了，十二种陀陀行的内涵，我们说过了，啊，因为他是什么？真正落实到修行了，啊，这不是就理了解，他是真正的啊，多年来坐牢的已经这样子落实了，很辛苦啊，这样子，所以他今日则借讲今日之来最上妙法为什么刹那？哎呀，非年非劫非难妙意。令我成佛无有疑惑，啊，今日如来最上的妙法莲花嘛，我讲说，那佛陀前面讲的莲花之众直下显我们佛性的体用，所以世尊那个迦叶尊者这个时候的因缘成熟了，一下相应了，啊，就如经上所讲的啊，那湛观世界因缘，但是因缘成熟了，啊。好像失掉了，忽然想到了，忽然找到了，啊，原来这个东西不是外求的，所以这个今日如来最上妙事，这个法会里面呢，有诸菩萨，有大菩萨，也有什么，文殊，你看里面有观音菩萨，也有文殊菩萨，也有普贤菩萨等诸大菩萨，这一些菩萨他们已经开悟了，对吧？他们都知道。哎，哦，那迦叶尊者显示了，他示现了当机众，啊，他直下会起佛陀的无上的妙法，所以我们讲自信，我们自信清净自信，啊，体性是空寂的，体本来是空寂，但是空寂的这一念心性，它含藏的恒沙妙德。跟神接触，一接触就明白，一明白就该怎么做，啊啊，就像佛陀接受这个大梵天王以金色婆罗花来供佛陀莲花，啊，即体即用，不落心于事，啊，能够这样，所以迦叶尊者直下承担，唯有自信的体用，这是无上道，啊，是每一个人。本具的，啊，我们自信的体用，它是不假外学的，所以说我们啊了解这个道理，啊，所以我们讲我们修行就是什么，需要依圣言量，我们现在戒教悟中就是依这圣言量，啊，能够依我们戒五戒，五戒十善就是我们的基础嘛，五戒十善一定要修好。再来是什么？四无量心，对了，五戒十善在提升，就四无量心。四无量心在提升，就是什么？三业清净，三业清净在提升，就是三轮妙用了。啊，那就是我们先开始，就是以正言量啊，当做我们的生活的准则。到什么时候才不需要？就到了阿罗汉啊，阿罗汉他就是断了见思啊惑之后。他对涅槃极境所执着而已，所以说到阿罗汉的时候，他是相信自己的知见了。净空老法师也讲，阿罗汉的时候就相信自己的知见，到了那回小向大的时候，你看那就开显自信了，正法真破。到了这破根本无明的时候，正法真那就开显我们的自信，啊。所以说我们自信的这。这正等正觉，这还不是自极圆满的。到了已经开显
我们讲已经开佛眼证佛种种子了啊，那就是跟一切佛智那就相应了，依即一切的，一位即一切位了啊，那就是最起码都是言教初住，初住以上，不仅是初地乃至到等觉的智慧，但是还不是真正圆满，到最后的四少品心相无明全破了、哦、那就是、哦、回不到本来的、哦、那法身大师就是四智慧的法界了、哦、告诉我们这个道理、哦、所以说我们这过程之中了解实相，在境界里面能够把我们无始以来的习气啊，相对能所生见我之的习气慢慢进化，慢慢进化，慢慢进化，到最后呢，恢复到我们本来，啊，所以这一章，今至如来罪障妙法，啊，为刹那事，直视佛性，啊的体用，我们讲，先成熟的时候，一叫刹那悟了，悟了，啊，那像我们前面说过了，像这罗子和尚在因缘成熟的时候，经过那歌妓院，对不对？听到歌女唱歌，对不对？你既无心，我便修。哎，他一下就顿悟了，无心了，豁然顿脱了。啊，这个声音你要刹那间而已，啊，那就他就悟到了。你还有一种，在市场上有一位禅师，对不对？他去卖，看到卖猪肉的，他说我要筋肉，啊，筋啊就是瘦，那我们讲瘦肉一个肥肉，他我要筋肉，啊，他说那两手这样子一剁下去。哪里不是哪一块不是筋肉，通通都是筋肉。哎，他开悟了，啊，他一下就顿悟了，一切万法什么本体就是如来藏，啊，全部都是心幻现出来的，啊，你看这眼睛眨，你看眼睛眨，全部都是我们这心幻现出来的。你手动了，这是心幻现出来的。所以说我们讲相由心生。啊，心由相现，啊，这都是我们这些见，都通通都是我们自心的影像而已。所以唯识告诉我们，自体自分，啊，我们讲自体自分，见分、相分、自证分、正正自分，其实通通都是我们一心的影像。所以说，六祖大师在讲，外无相可以建立，都是我们自心生万种法了。哦，原来是这样子。告诉我们实相道理，通通的了解，都是全体都是我们这念心性，啊，所以我们从这边不断的在熏习这法，啊，所以说这一讲呢，他讲今日如来最上妙道为刹那事，非年非劫啊，非难非易啊，不是难也不容易，啊，他讲不难也不易，那临到。他你要的那个旁应即是临照、他你要说不难也不利，头上百草头上祖师意，啊，最上是刹那无事，非年非劫非难非易，令我成熟无有疑惑，真正的相应到了这一念心就是佛、虽然自成，你看虽非自实结束成实三十二相八十种好，紫摩金色妙觉成佛，十智法身四心四佛三世诸佛一期妙体金师以前，于多年中难行难苦行是劳无功。其实这个就是那个迦叶尊者的做心得报告了，他过去的这样子那么的苦行啊。这苦行三十二十二头从头头这样苦行，这徒劳无功。他是心里的感慨，啊，一多年中啊，求空无为，皆希望，皆希假法，更非实法。啊，今日见得是真空法，就是第一地。我们讲说，我们第一空，我们这一念心体是空寂的，啊，我们证的这一念心。真如心啊，这第一空就真如心，啊，今日见得是真空法，啊，
其象正空，我们讲说觉相，我们真空觉相，正空不是说怎么没有，真空觉相，我们讲真空觉相，它当下就是即空即假即中，不是完全没有，相有实无，而性不空。你看他讲得清楚啊，相虽然有，我们再利用基本思想这个后面这个。相有时无，当下这个相是什么？变化无常，性体是什么？不空的。啊，它有，我跟你讲，它有，它活，它是活活泼泼的啦。虽然是空，它是依什么造什么，它就现什么。它体大、相大、用大，啊，我们妙觉明，我们讲我们的自信真如，自信清净。觉明觉缘体就是我们讲空如来藏，真念心就是。但是从空如来藏，它显现了不空，空不空如来藏的作用。所以说一切法，整个法就是我们真念心性而已。虽然这个心性像是变化无常，它性体是不空，其体无为啊，啊有为无为是一件事情的，啊，它无所无为就是无所作意了。简单讲就没有作意了，它是。自生自显的，一接触就明白，一明白就有它自然流出来的真实作用了，啊，那就是我们自己圆满的，而性圆满就是自己圆满的，一切众生唯是的法当得成佛，就是这个法，就是这拈花这个这一法，就是悟了本性这一法，啊，而我们众生直下会起我们这念心，这念心当下，哎，就是。六祖大师告诉我们，开宗明义告诉我们的，啊，菩提之性本质清净，但以此心直了成佛。哦，原来是这样的，所以我们悟本性很重要。我们了解的时候，我们真心是急躁的，我们就是修行，我们就可以用我们本经，因为都有因缘，用这样子来关照，到最后真正的我们能够成就无上菩提。哦，所以这次我们依了本经的教理，佛告诉我们这个教理，以这个迦摄尊者，啊，他的修行的经验，让我们从这边，啊，在修行过程之中有很多的启示，啊，所以我们也把这个顿修顿悟顿证，啊，这个方法也可以，我们以这个十二道的渐修的方法，我们有简单的说明的那。接下来我们下个星期应该可以把这个部分说明完了。好，我们先说明到这里。下个星期我们再接下来再讲这个佛告迦摄尊者言：“如是如是，是肯定这个迦摄尊者的心得报告。”好，我们一起合掌恭念回向偈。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我等以众生皆共成佛道。